当我点了个甜品，店员推出来一棵树。您好，这是您点的幸福树，请给它布置个漂亮的小家。现在我将为您摘取树上的幸福果，还有它的小树枝。这些都是从树上种出来的吗？是的，这是我们花1年时间才种出来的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个通往幸福之门的钥匙。那这个是不是少了一把？我们幸福之门的钥匙只有一把握。还别说，一些敢给的真足呢。这个苹果好逼真哇，里面是樱桃蛋糕，贼好吃，搭配开心果巧克力绝了。